Hello，双手跟你的可爱的喉咙清一清嗓子，准备要跟我一起来开始进。还没啦，你先不要激动，你先不要向后转，还没。我会给你最正确的时间，你千万不要这么激动，好不好？你先听我的指挥就好了。前面还有一段工商服务呢，好不好？好，但是你们还是要为我掌声鼓励啊！女孩家族粉丝感谢祭，拍手，耶！呜，好。今年是2020年，然后2020年的一开始，然后就很开心跟大家见面。那么在这个三立新闻网上面的一直以来就很希望能够推出各种的节目，跟大家好好的在网络上呢做很棒的交流。我们除了这个在这个过程当中一整年里面让你们看到两个很迷你可爱的网络短剧，那么也得到很多人的支持。今天呢也因为大家有满满的心意，所以让我们有这样的想法，为这些可爱的付出的演员们，然后跟大家办一场近距离的见面互动。那今天来的所有的人一定都是铁粉，所以希望你们今天都可以非常的开心。那也不要提醒大家，虽然这些戏呢都有这个落幕的一天，但是有一个节目一直持续在热播当中，叫做《安安大明星》，请大家一定要认真的收看。哎，不要这样子，拍手一下。其实今天整个活动正式的题目叫做《女孩家族粉丝感谢祭之安安大明星》，耶！好。好，那今天呢你们知道的，我们有这么可爱的活动，然后能够有这么盛大的这个阵容，然后来这里跟大家服务的，其实呢除了我们自己的工作团队之外，也要非常感谢我们的合力的这个一起支持我们的可爱的这个业务团队带来的这个厂商朋友。所以建安哥一开始一定要好好跟大家讲这件事。你有看到我们有类似像冠名的部分吗？女神漫步美腿霜，其实他们在这里。接下来我有一段对于他们表达致敬的所有的口播稿，请你们让我好好把它念完。你们愿意全程录制的话，你们就会被打了，因为不能录影。好，想要自己或者自己的女朋友或者心仪的对象、暗恋的对象，你又有跟我们女孩家族女孩们一样白皙细致的美腿吗？那么接下来你们要注意听喽。瑞士原装进口的女神漫步美腿霜，在使用一个月之后就能够减少腿上的静脉曲张，这是非常重要的。创新的超轻盈配方，擦完之后完全不黏腻，抹完之后能够减轻双腿疲惫感，持续久站不紧绷，这很重要吧，是不是？女神漫步美腿霜能够强化腿部血液循环，同时也因为是天然成分萃取，更能够提升肌肤滋润保湿的程度，均匀整体色调哦。美腿霜不仅可以自己用，也可以当节庆的送礼，所以过年到了，你们想要送朋友也是很适合的，送给身边的亲密家人、好朋友，算是一份窝心的礼物，胜过千言万语哦。念完了。耶、yeah! ！好，这是我们对厂商非常重要的支持。这个口播稿非常非常的可爱，那当然是把这些产品的特色交给大家。丢稿子，有在看《大明星》就知道，我们就是没有流程的。制作人每次都觉得很生气，老是骂我浪费 A4 纸，所以今天只给我这样子而已。他说你要好好看，千万不要念错。好的。在我们可爱的美腿霜来为我们今天做这个美丽的开场，希望大家在这整个2020年都有一双漂亮的腿，可以走得长、走得远、走得漂亮、走了美好人生。接下来这些人也要漂漂亮亮走到我们的现场来，女孩家族演员准备出场喽！首先欢迎的是家教哥哥家族的叶静涵、于杰恩、谢逸鸿。耶、yeah, ！欢迎，请来这边请。哎呀，原来是乔恩康仁啊，没事没事。啊，好好好，来，啊，没有没有，千万不要急着坐上去，对不对？哎、啊，哇，天哪，娇娇哥哥今天看起来就是跟平常不是很一样。头发长回来了。哦，对对对，好，那三，你看相机、手机都已经开始在拍你们了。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好，哎。你摆一个那个啊，拽脸啊，你不是一直摆不起来吗？对对，我真的觉得，我人生在昨天翻阅所有这些可爱小朋友们的那个网志当中，发现了于杰恩说他人生一直有想要拍拽脸照的这样的一个小小的心愿，
但是他一直以来都还没有达成，2020年才一月初而已，希望在今年12月以前，你可以拍出一张拽脸，让你自己觉得很满意的部分，好不好？好，好，我觉得我跟他对话真的很简单，他的答案让我都不知道怎么继续下去，所以叶静涵，你来帮帮我吧，请你先跟大家打声招呼。各位朋友们，大家好，谢谢你们大家的支持，然后来这边， yeah. 我是第一次。有这个见面会，因为我之前都在大陆才有这样，对，所以我觉得还蛮新鲜的。所以呢，那你是说在那个在其他城市的时候，他们大概会用什么方式来欢迎你？他们比较希望我用一些比较壮烈的语言，去讲一些很有志气的话，这样子。哦，好好，那麻烦你帮我们现场也来励志一下，對對對，希望你带给大家就是铿锵有力的祝福，然后希望大家2020年都可以气势磅礴，这种感觉。突然一瞬间不知道要讲什么。对，那我们请那个谢依红来，他最有，他可以。没有啊，他在家教阁的里面，他没有很会教书啊，所以真的还好。你在教书啊？那你来讲一下一些激励人心的语言，这样子。谢谢大家过来，来吧。谢谢大家前往77OMG 这个地方。对，然后现场看到很多逆雅的粉丝，还有少女的粉丝。你打招呼的方式就是有一种心酸酸，其实还是有很多人在拍你啊，虽然他们可能在测光，但是我们要习惯。但是我觉得今天这场见面会最重要就是让大家知道少女还在演艺圈。哦，少女有听到吗？我觉得就是他们兄弟之间总是有一些过不去的心情，然后今天我们也很知道这一区的人，就是你看你们出来的时候，尤其你在说话的时候，他们相当冷静，完全都没有要浪费任何记忆体的意思，我们就可以明显的感觉到说你刚刚呛呛的就是对着这些人那种感觉，所以也是蛮好的。但是我们不能忘记只会说一个字或两个字的雨洁，我们其实也要让他跟大家好好的打声招呼。我说康仁啊，你今天来到这个地方，哎，他的麦就谁帮他消音的？是谁？要吗？来来来。哦，谢谢静涵。不客气。哎、欸，新的 CP 出现了。有新的，还好戏都结束了，新的要重新拍。好，来，快点跟大家打招呼。Hello， 大家好，我叫做于杰，那祝大家新年快乐。很好啊，很好。那你新年快乐吗？还蛮快乐，因为才刚开始。才刚开始，这几天都蛮快乐的。对，还没遇到痛苦。今年一整年给自己的快乐计划是什么？英文不要被当。英文不要被当哦！哎、欸，天哪，他这表示说替你觉得有人吓到了。没有，他是觉得哦，那个灯罩表示觉得担心。就有什么难的吗？这样子。对对对，他就这个意思。所以英文之外，你还有什么比较担心的部分？英文还有必修，还有那个服务时数，还有一些演讲，还有那个一些座谈会都还没听。懂。好，希望一整年你能够全勤，然后弥补这些就是你担忧的事情，然后在考试过程当中也能够顺利的过关斩将，是这样说吗？对。然后就是要有气势磅礴的祝福，然后让他可以在今年学业可以这个突飞猛进。谢依红在打电话吗？他一直在打电话的部分，我不知道他要打给谁。好，那你们三位就是率先出场，那我们待会这个要继续要欢迎另外一个剧组的所有演员要准备一起出来。他们阵容比较强大，他们有五个。我知道。没关系啦，你不要难过，你在这戏里面也等于好像没有一样啊，所以。也是，谢谢大家。所以今天有这场见面后，我们要珍惜，我们懂那种心情，你懂吗？像主持人在这里，就是他们刚刚拍我都在测光，所以你的心情我能够理解。而且你那么真的，你那么辛苦，还跟着剧拍了那么多集，然后就是看着别人在那边放闪，然后你出现还被人家骂，那种感觉真的是不是滋味，对不对？虽然人家没有骂你啦，但是在这种刷存在感很重要的2020年，我们要用新的方式来让自己被看见。是，所以我们今天就是不要理他们两个，好不好？ OK， 对。好，那我们接下来要欢迎女孩要干嘛的这五位朋友准备来到台前，一起来欢迎他们喽！欢迎黄晨毅、林子深、严邦志、陈令雅、许少宇。哦，叫起来！哦，许少宇！啊，来！哎，我们一字站开，一字排开，对的，好。来，你看谢依红真的很讨厌许少宇，他没有要给你麦克风。好久不见。对，哎，好，那都有麦克风吗？手上麦都递给那个女孩的他们。好，那就从那个好啦，这个今天大家来办见面会，心情上应该都蛮开心的。这边男孩突然都火起来了耶，因为宁雅出来啦，对啊。
然后你看他们刚刚本来相机还有人拍到手在抖，哎，我真的很担心他血液循环的部分你还好吗？你的手的部分哦，好，你现在在干嘛？我们不能直播，你在录影吗？好好好，哦，但他拿着比较新的手机，我们就原谅他好了，因为他拍起来应该蛮清晰的。对，那今天那个哦，他是你的摄影官？没有没有，三眼怪。哦，三眼怪，三眼怪，好好好，你不要随便赞美他们，他们会回去不能睡觉。你笑成这样是什么意思？我这有点不能懂了。好，那就从那个黄晨毅呢，算在这里面就是一个比较新的小朋友啦，对不对？好好，那哎，你不要这样，你也不要觉得这样，新人也是总是有当新人的时候，然后人生的第一步就是跟他们在一起，应该要觉得幸福。而且刚刚前辈合作的感觉，你已经叫他们前辈了吗？天哪，没有没有没有，开玩笑开玩笑。哎，啊，严重了严重了，好，但是他今天算是也被有一个播了一个小小的彩头啦，刚抽了一个红包，然后在那个女孩不计任何那个的状态当中把她的照片抽走了，是一个很可爱的女生啊，哎，在那里少羽举少羽牌子的那一个，对对对，希望可以今天不要丢掉，对对，他是你的粉，他留一天留一天，不会不会不会，他没有要丢掉，他不是这种人，我们已经都协议好了，今天的大家每个都是非常开心的，对，一定要开开心心回家。好了，那晨毅跟大家先现场的朋友再打声招呼，好不好？哎，大家好，我是黄晨毅，然后祝大家新年快乐。啊，那毕竟他问候的方式跟内容跟于杰恩很像，所以你今年人生有什么担心的课程要在这里先许愿的部分吗？就是能顺利毕业。没有啦没有啦，开玩笑开玩笑。哦，好好好，开玩笑。哦，你们两个哦，那你本身现在在哪个学校念书？北师大。北师在天母。天母是一个什么科系呢？球类运动，我是羽球选手。哦，你是羽球选手。对。那哦。哦，看不出来，看不出来。不不不，不是体育系的人，通常就是，对，对不对？你懂我在讲什么？你处理一下，你处理一下。你啦，你啦，你帮个忙啦。好，那等一下啊。那你应该懂我们想要干嘛，对不对？好，懂懂懂，好好。许少宇果然真的是练家子，真的几次见面之后就相当有一点小小的默契。好了，那这一次那个在戏里面旁边，这算是你的女朋友的意思？人家有答应吗？你还说是的，有啦有啦有啦，后面有，后面有答应，还没有播，还没有播。于杰恩人在旁边，然后死都不把麦克风给前面的人，真的是，没有。我的重点是他刚拿着麦克风讲了，才总共可能20多个字而已，但是他现在不用，所以他想要继续拿着，跟他有一种互动，还蛮好的，还蛮好的。好，那接下来这个是在旁边，这是子珊，子珊来跟大家那个 say hello 一下来。Hello， 现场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子珊。好好，那子珊这次拍戏啊，跟旁边那个像木头一样的那个呆头耳互动起来，有什么特别觉得开心的地方？我跟你讲，你真实人生当中，你旁边现在有两只呆头耳，一只是黄晨毅，一只是于杰恩，所以他们两个，对对对，他们俩，哎，你们长得有点像哎，真的是人如果呆就看脸就知道的那种感觉，他们两个真的，你知道那种感觉？是这样是这样，他们两个就是有一种天然呆可爱可爱的那种感觉，还不错。像谢依红就是一直在眼神在犀利的在呛你的感觉，对，我真的觉得他没有很友善。对，不熟不熟。好，子珊来那个跟大家分享一下拍戏有些什么可爱的那个小小的那个回忆。可爱的地方吗？对呀，可爱，但是你最很害羞哦，真的哦，啊，你人真的很好哎，说可爱就看着他，我以为你会说你自己，因为你。没有啊，你比较可爱啊，你跟他比起来当然是可爱多了。他常常很害羞。哦，他很害羞。有一种我是女生女朋友的感觉，他是男朋友的感觉。哦，真的吗？哦，是是是是是，这样感觉蛮好。所以你们在演拥抱戏的部分，躺在肩膀上是他本人躺在你肩膀。哇。哦，你把他直接拽过来，这样架过来。哦，好好好。哇，原来你也是一个女汉子哎，感觉他说真的是蛮有自己的想法的。好了，今天来跟大家见面，应该也是这个很重要的一个这个新年的一开始的活动。对不对？啊，这个希望你今天也要很开心哦，好不好？谢谢。来，邦志跟大家打招呼，嗨。Hello， 大家好，我是严邦志，祝大家，祝大家，哇，谢谢，祝大家身体健康，谢谢。有人家这样说，群吼完全不知道是谁，一个人吼的时候，你再没有看到他，就真的是没有人性了。有，我有看到。你在哪里？太明显了。是哪一个？是灰。粉红色这个吗？粉红色这位朋友吗？粉红色的朋友，你怎么了？你是他家里人？你是家里人派来的那个代表吗？暗装，暗装，是不是？是不是？你老实说，原来是不好说，真的啊、哦？你认识邦志多久了？八年。
十几年了。哦，真的，天哪，他刚刚一个人呢，一个人这样独立的这样吼叫声，你有想要再听一次吗？可以吗？可以可以可以，那拜托你哦，就是，对，我要重新来，重新来，好，来欢迎联邦，你们都不能叫哦，只有他而已哦，拜托啦。这是一个 solo 的概念、solo, 对不对 solo, 艺人要 solo 粉丝也要 solo 啊，好不好，欢迎联邦志谢谢哇哇你来你来啦你来你过来你快点来快点你现在不来你这辈子都会后悔快点哇天哪！来来来，你们俩，你从哪里来？新庄。哦，也是蛮近的啦，哎，过去一点。哈哈哈哈哈，蛮近的。好啦，你真的很喜欢他，那你跟他那个，他啊，哦，认识他也是很，哎，认识他的人很多，愿意来的只有你一个。还有，对不对？还有。对啊，没关系，那你因为他都没有吼叫，所以这个吼叫的荣幸就交给你。那。我们今天就是也没有什么一定要帮你们促成，哎，你不用这样，不用给他麦克风，这样他说话说的比联邦治疗多。对对对，好了，你就搭着小姐姐的肩，然后这样子，那个让那边帮你拍张照片，这样就好了。哇！对对对，天哪，我们现在都是，哎，我们旁边人就是伴郎伴娘的概念，对对对，然后让等等等，不要这样，好了，跟人家握个手了，人家都为你叫成这个样子。有，他应该有。你给多少？给多少？哎，许少宇真的很懂哎。许少宇立刻问说：“不好意思，你今天他哎要记得签劳保哦。”这种感觉，好，来了。我跟你讲，今天不用，你不用闪，你不用闪，你自己会被，你会自己被吼叫声震退的，真的不用闪，不用闪。我们要体验一下什么叫做男孩的怒吼。你们等一下如果没有叫出来的话，我就把你们手机相机全部拍掉。好不好？想看，我想听那种，那种东西。除了我个人之前主持 AKB48 有听过之外，我再也没有听到这种男孩全场怒吼的感觉。你知道什么叫做排山倒海吗？就是等一下你会听到的那种声音的造成的氛围。好，男孩们准备好了，那我们就请掌声欢迎宁阳。对对，现场说大家，我们都下班了，只要直接留宁雅在这就好，大家跟着我一起向右转，然后离开这个现场。没有，不是。好啦，就是我常常想说，其实男粉丝的那个，其实他们那个喜欢艺人的那种心情跟能量，是比女生还要恐怖的。这些人就像阴魂不散的，整天纠缠着你。他们从我早上的活动到现在都还在这。没有没有，我跟你讲，我跟你讲，就是我有听过工作人员，就是他们出去各自拍你们一些小画面的时候，他们说哦，在拍你啊的时候，旁边常会跟着一群粉丝，而且他们真的很有礼貌，他们很有秩序，然后他们会跟在镜头后面，他们也不会穿镜，也不会去破坏画面，还会甚至当那种保护的人。我觉得其实这种感觉，这种互动真的蛮好的。我有看到你举蓝色的牌子，你就举高一点没关系啊。对对对，还有，好对。然后宁雅就是这一次加入这个戏剧的演出嘛，然后人生也得到了很多新的这个不太一样的那种经验，跟大家分享一下，也跟大家祝福一下新年，好不好？来说说话吧。大家新年快乐！然后希望我们在一起看十一集、十二集，然后每个人都要看好不好？好。一个人看十次好不好？好。哦，新年快乐！哦，日本来的，哦，真的哦，哦，好，你好，你好，孔，哎，现在是孔令吉娃的部分吗？好，哦，是吗？孔令吉娃，好感动，我要哭了。来 ，right now， 呀，好好，孔令吉娃，嗨嗨，不是不是，有可以可以，就是早安有学过，因为闹钟以前会有，我还用那种，教我一句。我现在还不会，你就跟他去上课，你就跟他孔令吉娃就好了，然后孔令吉娃，我当时玩米娅的是。李姐，把你老师带出去。对对对，你可以讲那一句啊。
啊你啊啊。好哦，你正在学日文。正在学。好啦，谢谢你们来，然后来看令雅，令雅很可爱，对不对？卡哇伊。呀，卡哇伊后面如果叫我一系，就真的不好了。没有，歪掉，整个歪掉，不好意思。好，那新年有什么计划？新年的计划就是今年要把日文学好，然后拍更多戏，然后希望大家都来乐天球场看我，好不好？好。很好，看球真的是很健康的事，我真的认真说。对啊，我超爱看球。我懂。然后这边制作人哥哥啊，他们其实都很爱看球，所以他们也常去球场，就是跟令雅这边可以有一些互动。其实大家这个有益身心健康的活动，我们都鼓励大家去从事。然后职棒啊，也真的很需要大家的支持，对不对？真的，我都会跟珊珊一起去看。哦，真的，这啊，你弟你都完全没在理他哎。随便啊。天哪，黄成毅，你真的很辛苦哎。你在黄成毅是这出戏里面唯一跟两个女生可以好像很正常有一些互动，但完全被他们两个就是当成空气。哦，宠物哦，宠物的部分。好，那关于宠物的部分，我们就在这个地方稍微跟棉花糖来打声招呼。棉花糖。好，来，接下来换女生尖叫了。好，享受一下啦。没关系，不能输。快加油加油！老单了，主办，欢迎许少云。没有人，不是，我就是很明显的感觉到出来，就刚这一阵声音里面，这些男的完全就是在下班的状态。他们现在，我懂，他们说，这上午上班一会儿，密摇，他们就整个要启动了。好了，跟大家打声招呼，跟他们说你依然还在演艺圈。他说不是，因为我就想说，不是我没有 Q 好，我想说这在你们两个之间是个烂梗，但应该在这里很重要吧，所以他们应该也有同样的心情。许少云还在演艺圈哦，他现在跟大家见面了，来跟他们祝福新年快乐，来快点。大家好，我是许少云。然后谢谢你们来，然后我要跟大家说，就是我们的女孩一到二的一个非常重要人物，想介绍一下，就是我们的美柔姐还在那边，制作人。哇！对，赶快跟她敲碗女孩三，耶、yeah ！对，就会看到更多可爱的领养。是，好不好？一二三，女孩三，耶、yeah ！好，我下台了。没有啦，你没有下台，才刚出来而已。对啊。拜托，少在那边装了，多 AQ。还大家好，我是许少云哦，还等着在尖叫啊，拜托。对，还自己这样啊、根本就是练家子。学一下好不好，联邦子，学一下黄成毅，好不好？可以。不要学谢易宏，学这边。好。对。好，那这个今天这一 part 这个介绍完了自己之后呢，即将进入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活动。那今天我们这个所有的这些演员朋友来，要做一个。我跟你讲，我整这一趴拖超长，这一趴本来只有一分钟，对，大概应该是一分钟20几倍了吧。但这一趴应该很重要，因为这是你们大家认识他们的时刻。那接下来这一趴更重要，他们要做一些惊世骇俗的事。什么事？没有，都先入座一下，来这边，来，女孩入座。啊，好，来，去那边。是这样的。我们那时候要办见面会，然后就告诉这些可爱的小朋友，我就说来呀，不能就是入宝山，然后什么礼物都没有带，至少带个两串胶什么的。所以今天他们各自带来了自己的才艺，但是在表演才艺的部分呢，希望大家待会能够给他们一个最热情的支持。而且今天的才艺表演很特别哦，只有男生有才艺表演而已，所以女生都没有才艺表演。哎，笑得好开心哦，好。对，所以今天女生的部分呢，我们就决定做一个这样的决定了。然后就是两位女孩，就是先直接一个过去了。你们现在就当评审啊，那这样交错好了啦，也不用特别移动了。黄成毅，你现在很紧张吗？哦呦，他说不会。好，五个男孩即将上台，女孩家族的小男孩团体，他们要上台准备进行各自的才艺表演。第一位要欢迎的是黄成毅，欢迎。哎，我认真说，他们真的很够意思。今天上来每一个来了，你们都愿意热情的掌声跟欢呼。虽然刚刚声音明显听起来没有许少宇的大，但是
我们也知道欣然，我们没有制造对立，我们是制造分裂而已。对立没有什么感觉，分裂才有效果。好的，但是你们如果愿意的话，其实可以给黄成义再一个尖叫声，让他人生享受一下在见面会当中才会有的殊荣。黄成义来了，尖叫！他们真的很好，值得，值得，真的。我你要不要录影？真的吗？等一下，谢依红出来的才艺表演才真的是让你们看要不要录影。许绍瑜的一定要录影。好。其实那个陈毅刚这个算是刚入行，然后才能哎，麦克风给他一支啊，你去跟姐姐拿。啊，她是戏里的姐姐嘛，对不对？那你看起来蛮没有礼貌的啊，你要。对啊，要过去说姐，麦克风给我啦，这样子。姐，拜托。不要尬，不要尬。好，不要尬啊，好。啊，他们有自己的语言，好好好。好，那个黄成义其实才刚算，我们说刚出道啦，这样就跟杰恩一样。对。哎，杰恩应该出道比较久。你出道几年了？10年吧。你是用吴康仁的那个出道年纪在算他的？哦，真是的。好。那出道第一年，然后就可以遇到这么多好伙伴，然后演了一个这样的网络剧，一定是生涩的，但希望接下来你可以越走越好，好不好？好，那今天人生当中会的东西也没有几样，就是一定要来这里表演，是这样子，有点辛苦。但是刚刚许绍瑜说，你有一样东西可能是其他人没有的，他是体育系的。对，那等一下我们再处理这件事。好。什么？不好说。对，好啊，对，但他们都知道，很好。好，今天黄成义你要做什么？跳舞，跳舞。你要跳舞哦，你好意思吗？哦，好好好。因为 okay 的 okay 的我跟你讲，许绍瑜也要跳舞哎，你真的是。没有，我是这个意思，我是说你什么才艺不好跳，还跳跟一个最难的对象，真的是很。说还要比手语。人生我们一定要挑软柿子吃啊，比方说我们可以清唱。或是比方说，我们可以绕口令之类的。没有，就是要跟随，就是指脚步嘛，跟随脚，所以我也选跳舞。是前辈。对对对。哦，绍瑜哥，绍瑜哥是绍瑜哥前辈，好好好。来，那你今天要跳舞的部分，你准备好了吗？可以，没问题。真的哦，我都有点紧张。这个场地够吗？可以。好了，我知道他这个，他一般来说习武要20几年才敢出来跟人家就是做一些什么那个华山论剑，但他人生大概学了一段时间之后就。拿来这个班门弄斧一下，对对对，好好好，没错，准备好了，有什么起手式吗？啊，没有，来，麦克风拿去给你解啦。好了，我要来这边坐着等呢。好，准备了，哎，你 stand by 好，然后就可以跟制作人大哥这个使个眼色。欢迎黄成义的舞蹈表演，拍手。哎呦哎呦哎呦掉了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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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哪，于杰虽然突然觉得他眼前看的是谁呀？那刚在化妆室的时候你不是长这样子的。林子丹同学，你有什么想法？为什么不早点这样跳就好了？哦，真的吗？哇！去跟你姐拿麦克风。他好辣，差还掉。没有啦、哦，真的不会啦，人生算哎、欸，你跟上次去那个沃普瑞斯跳的就不太一样嘞、欸。对，就想说隔距离的风格不要太类似。哦、真的有，有这段时间真的有认真在练吗？有。给他一个你们打分数的掌声或尖叫，来3、2、1。谢谢。值得。虽然许绍瑜出来可能会有这个大概30几倍，但是我们其实人第一个出场也是有一些优势在的。对，不要担心，我帮你找一个人出来帮你评分。好吧，没问题。叶静涵，Hello。刚于杰看了之后，他也很想来拖一下。哦，真的、啊，露个肩这样子。哦，真的。哦，于杰你也有。今天没有带还是？哦，放家里放假。啊，那平常有在身上吗？
看心情哦，今天刚好心情不是很好，真的是。哎，听说你，哎，我们有一次在那个花絮里面不小心有看过你的六块肌啦。有。哎哎哎哦，你今天看我检查一下。等一下，但是因为我们虽然叫许少瑜上来，或是我们本人做这件事，其实都有点不礼貌，也不好看，所以应该是叫谢易宏来做这件事。谢易宏，快点。谢易宏比较知道，因为谢易宏有拍过一些那种就是很辣那种自己咬衣服的那一种，你可以教一下黄成毅怎么秀腹肌的部分吗？谢易宏，你先拉起来。先下来，这个先下来。麦克风我拿，麦克风拿，好好。拉起来。哎，谢易宏你要跟着做，谢易宏也有，不用客气。哦，好烂哦，是什么东西？有没有手过来边，这边，然后往上一撩，撩你要撩。哇！啊！没比不用没，你检查一下，你检查一下。有。哎，健身教练这样 OK 吗？更好。OK 啊，还可以就对了。哦，啊你自己本人呢？啊你。撩。来，让我讲一下。易宏，最近他瘦很多，他跟我分享他吃了一些水煮餐，哦、真的，一些我觉得蛮好的，好、啊，你应该秀一下了。不是，那就这样好了啦，就是你是女孩代表，他是家教代表，那我就是家教女孩秀腹肌这一段就是这样的表演，对，好，那三二一之后就完成一个这样的 pose， 定卡五秒钟之后结束这一 part 的那个活动，来，准备了，来喽，来，哎，你衣服不对，你要先翻出来，对，好。准备了，哎呦，侧边也有哎，哎呦，你看这个东西是什么啊？哎呦，哦，这哎，你这样一翻，都是那个男孩的怒吼也都出来了啊、哦！好，对他们说男孩，这样不开心啊，对啊，完毕啊，是你姐这样子，他是那种心情，对，那种感觉，还不是好，谢易宏交给你哦，好，这一趴那个就是对，交给你秀腹肌的部分，好来。你好，谢谢，好，我们可以知道谢易宏完全在这个时候就是自己就害羞了。好吧，我们等女孩三办见面会。哦 ，OK， 哎，听到了啊，好，然后女孩三不关我的事，不要这样子，我会把你露、哎。好啦，就我们这边其实都是深藏不露的，其实艺人啊，就常常会把自己状态准备好。新人真的也不是太客气的哦，我觉得上面这里比较厉害哦，这里就是没有什么感觉。你刚侧边的时候，连你姐姐都吓到了。没有了。哦，哎，姐姐平常哎，子珊突然间就突然蹦出了，你有什么遗憾跟要在这里表示的部分？为什么不早点这样跳？一个女孩的感慨说：“为什么没有早点这样跳呢？十七 N 都已经来不及了，只能等待女孩三的部分，好不好？”女孩三，那你即将要交棒给下一个要表演的男孩，对，他叫做于杰恩，来欢迎杰恩来。好，黄子维哦，请入座。你今天在这里要讲最对话的时间就这一 part 了。好，那我。好。哦，你们想太多了，这完全是他表演的 style， 他一点都不需要加油，这就是他最可爱的样子。他讲超过三个字就没有人要看了。我等一下会讲很多字。我懂，所以等一下那一 part 就是不用看啊，我就是这个意思。哦，懂。那你今天要表演的才艺是？我今天带来是绕口令，改编自经典电影片段。哦，是哦，经典电影片段是什么样的电影片段？好想知道。这等下就知道了。可是我不一定有看过那个电影，你为什么要这样欺负我？好，就是唐伯虎点秋香。哦，不要这样子，谢易宏，你为什么对你的学生老师这样子这么严厉？对啊，好，哎，所以你要准备来唐伯虎点秋香。对，好，那我先去秋香那边一下。好啊。秋香，他要来准备点你了。好，那好，准备开始哦。好，那我会打一个节奏。那有需要帮忙，大家帮忙吗？对，那不要太快。不用，你不是你，就是你给我们一个 tempo 就好了。你给我们一个，一、二、三。好，你先等一下，我要先看有没有人愿意帮忙啊？哎，都愿意帮忙吗？有啊，但千万不要帮到忙。你看现在就乱掉了，有吗？对，要跟着 tempo 走，这样。不要太快，不用太快，不要太慢。好，那你再帮我们打一次来。一、二、三、四，你觉得 tempo 对了就可以开始了。三、四，丙夫人，小人本住在台北的旁边，家中有屋又有田，
生活热无边，谁知那一红哥他蛮横不留情，天天考试逼我念，占我房间夺我闲，一开始跟他来翻脸，反被他一棍来打扁，后来我骂他欺善民，反被他捉进的房间打了100遍呀，100遍！哇！有才！原来你讲话一直有自己的 tempo， 是我误会你。我在问你话的过程当中都太快了。哎，于杰恩，今天来到见面会，心情怎么样？今天早上很开心，吃了麦当劳，还有6块鸡，很好吃。然后等一下，现在很紧张，千万不用太紧张。吃了6块鸡，身上有6块鸡吗？没有带出门，实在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没关系，下次有机会我们来秀8块鸡，好吗？可以呀，等家教二出来考虑练8块鸡。谢谢你。我觉得宁雅的粉丝要抓狂了，还要多久？不用担心，不用担心，宁雅没有要表演，这会很久。对对对，这才第二个而已，还有3个男生。哦，对对对，宁雅，我这样做的是不是很对？就跟他们解释一下，这样很合理吧？哈，千万不用担心哦，宁雅没有要表演。对对对，哎，快不用太紧张。哈，真的真的，有你的。好，问那以后。访谈我都用这种，可以可以可以，我愿意我愿意。那你任何的发表会都找我去，因为现在只有我抓得住你而已。好，谢谢。不然的话，你出来就是整个场子都真的很糟。哥跟你说，跟人生主持过大概100-200场的那种粉丝见面会，没有人用绕口令在当才艺表演。我可以当第一个。我懂我懂，你已经是第一个了，而且升职在我心中没有可以动摇的地位。下一次你的活动如果没有 Q 我去，我这真的是不能诅咒人家，那还是新人。啊，就是也是祝你就是新年快乐，对，大概是这种感觉。好，谢谢。等一下，那你要把麦克风交给邦志，因为邦志是下一个要表演的人。欢迎你，邦志。哦，好好好好。孩子啊，辛苦你了，裤子都破了。真的。比较对。真的穿得还蛮热的，为了耍帅，高领都穿出来了。是。今天在现场，除了谢依红之外，就是你了。我有点后悔。不用，没有，人生没有后悔这种部分，就是黑白双高领，今天就是由你们两个来做匹配的。那你今天本人要带来的表演是？老舍就是跟我的，哎呦，对，也是唐伯虎舔秋香的部分吗？比较不一样类型的。哦，不太一样的呀。哦，你要用呀来做一个开始哦，所以是有音乐的部分。那这是你个人的歌曲吗？还是这个是跟我的老师那个 MC 耀中，然后一起创作的歌曲。哦，真的哦，是是是。所以你现在言下之意就是你会写歌？填词。你冷静点，我好担心你的身体哦，随时都可能就是突然间有自己的一个。是。对对对，好，那。那有音乐吗？有有有、啊，真的好期待哦！真的，你是家教哥哥，他是制作人哥哥，他每次都被我凌迟，他每次说你到底要多久？他就看着我的时候都是那种表情，我们久一点、哦 okay、没有，我们不用理他、啊，对啊， okay, 反正我们要多久他也没办法。好，对，那你准备好了吗？可以了，可以了。可是叶静涵看起来没有很想听哎。你真的真的都学坏了，你超浮夸的，好宁雅，你有想听吗？他戏里面缠你那么久，我说那戏里面一直纠缠你啊，那他现在唱歌，你有没有想要听？想听，哎、欸，谢谢了，谢谢。好了好了，给你一分钟，场子交给你喽。OK OK OK。这首歌歌名什么的自己来介绍，来欢迎年包子。这首歌叫做《女孩你真的坏》。哎呦，坏坏的坏。好。Yeah. 一辆快车
把你送到这，像刚从霍金斯小镇带秘密逃了。这天气有点扯，闷热的好角色，能不能坐上热气球到空中找快乐？你是偷心盗贼，手法应该是第二香水，怎么纸牌屋开始崩溃？像是浮士德遇上了魔鬼。Turn up, turn up， 气氛太放纵，无法一开始现在你迷人的 pose。想获得能力叫 toast， 你的美就像是香水叫 rose。优雅跳着芭蕾，天生的杀手鬼刀子卸下枪血，所有心房都被你瓦解，怪咒了我的心像没有犯罪过了。看不出来耶，看不出来，没有哇，你还会这样子？手势要有，有一定要有。然后你刚刚整个 pose， 是是，那我可以，你建议让余杰恩用这样的方式长袍舞点秋香吗？可以吧 ？OK 吧 ？OK 吧？音乐下，音乐下，你来玩一下啦，来玩一下啦。我跟你讲，他因为今天他话真的讲超少的，所以麻烦可以用一下你的节奏，然后借 他。音乐有一点底音哦，有一点底音啊，没关系啊，无所谓，对不对？一定要有一点底音的，就是你会踩着。什么女孩有点坏？很坏、哦、女孩不是，我说刚那首歌叫做女孩你真的坏，女孩你真的坏、yeah. 你要在女孩你真的坏的这个音乐还有一点小衬底的状态当中弹拨五点秋香这个状态，好，试一下，试一下，我试试看，好好好，哎，给他一点音乐，给他一点音乐，有有有耶，他怎么又跟耶而已，禀夫人，我来自台北的边边，谁知道一红？好，我们知道他完全没有办法驾驭这样的 tempo。我觉得我们还是下次各自有个，哎，你可以先回去休息一下了啊。对对对对，但是不错啦，唱歌这件事情就是多久的时候偷偷练的？就有在尝试啊。哦，最近在尝试。对，最近在尝试。所以有一些要发片的计划就对了。嗯，还在。还在努力当中，对 对，还在努力。哎，你这样本人在这个状态当中，跟在我戏里面看到你不太一样。哦，真的吗？啊，对对，你说，哦，是是是，哦，对对对对对，比较彬彬有礼一点。就比较是是这种概念。你都这样说，我怎么好意思说不是？你们是新人，说不是的时候，人家会说我在欺负你们。对对，但是就是还蛮好的，蛮好的。希望你们都有各自更多不同的风貌出来。好的，好的。好，那接下来就是你要交麦克风给下一个表演的人。OK。黑高领。白高领是不是？白高尖叫声！对对对，耶耶耶！好啊，他拿他们家，来录下他第一次这样子。啊，真的吗？众人面前这样子。哦，你今天要表演什么啦？替你祈祷。你突然间突然很安静，我不是很习惯。因为才艺太多，然后你不要这样，我告诉你该做什么。才艺，我决定。等一下，等一下，怎么？我要重复一下你的话，你说你才艺太多啊，然后就突然想不到我到底该表演什么。而且你什么都会，随便拿出来都有那种感觉。我今天打算唱一首歌给大家。我不会当陷阱的谦哥。没没事没事没事。对对对。啊，那你有带音乐吗？没有。还是你还要用联邦制钢的音乐做？还真的搭不上。好啦，对，我就清唱一小段送给大家，因为今天大家这样子不辞辛劳的坐捷运坐到善导寺捷运站走过来。对，其实坐到中山站也走得过来的。你们坐到哪一站？你然后中山，我从善导寺哦，台北车站就走过来了 哦，真的，他们连这段路程的车钱都要省，很好心情，对对对，这种感觉。好了，那现场交给你哦。好，哎，有人耶，是谁？哦，好，来，不好意思哦，一下就结束了哦。你真的很世故哎，干嘛跟他们道歉？ Okay. 他们没有，我跟你唱，来唱你唱你唱，对对对，你待会会跳舞，小心一点。好好，来。谢依红要唱歌、哦。OK， 那送给大家一首《没有你怎么办》。哎呦，真是。哎呦。每个人这一辈子就有一次真爱的感觉，或者就是值得的。能够遇见你，就算以后的。日子可能长到心痛，还是谢谢你。原来爱情可以让人一夜长大，领悟痛苦，至今所有的情话。没有你怎么办？像我现在无法入眠，多想要跟你聊聊天。没有你怎么办？像我现在无法入眠。
身边，在我身边。谢谢。我应该在限动说，哎、欸，大家去听一下，没有你怎么办？不是不是，我的意思是说，我本来想要也是想说啊，就这样就很震惊的来帮你说，哇，清唱真的是一个高手才会做的事情，没有在 melody 上面，只有有那种稳定的状态的人才能够让我们听到美妙的声音。但突然间你做了这件事之后，我就难免想要说点真话，感谢你用声音带着我们去环游世界，一下到美国，一下到澳洲，飘来飘去，但其实也是蛮完整的。这是一个歌手的责任。我懂我懂，就是在音乐当中得到很多的想象，然后其实表演需要勇气。是是是，对不对？然后你知道刚刚给你最大勇气的就是米娅的那个粉丝，他一直在那边有，而且他跟着一起哼，听过对不对？对。哦啊！Very good, very good。我在猜，我在猜，他是台北的，对。OK。楼下那个才是日本。Me too, come on 我。我懂。但是我刚。有，我刚刚也有发现一件事，就是你们那个就是家教团队的那个就是摇手的那个 pose 不太一样。来，你们两个摇手预备备，三二一，啊，对对对，就是你有发现，就是你的学生，有，基本上我们一直拍到最后一集都还是大概这个状态，大概是这样子。对对对，没有，这也是他可爱的地方。我一直认为他身上有一种就是无法改变的呆萌。几乎成为一种就是，就是他的特质。哎、欸，是，因为他那个东西还蛮就是疗愈的。对对对，看到他的时候，就是你想扒人的时候，他手都会放下来这样。没错，因为我觉得他跟少宇蛮像啊，就是他们讲的第一句话哦，真的想不到该接第二句是什么话。真的想不到。懂。你这样做一个很好的交棒，我真的觉得也是对你万分的感激，因为接下来要上场表演的就是许少宇了。哇！好了，各位，那个摄影机好不好？那个录像机都准备好。有。我想先补充一下、欸，我先跟你说，这一趴前排这些人最期待。哦，为什么？因为他走开之后，他们就直接可以拍到我们。对，这样快一点。对对对，好，你们可以开始拍了。哎，你看啊，不用，他们自己会处理，他们自己会处理。对对对，补充一下，某一些啊。我觉得，一同认识这么久。到现在啊，就是我们虽然平常私下都会唱歌，是但他没有在台上唱过歌啊、哦，真的。他很重视，我懂啦。今天这场我跟少宇认识那么久，他已经不知道这是第几次在台上跳舞。第二次。你们果真真的是交情很久的黑白双煞，就是没有要给对方好看的意思。却一辈子朋友了。但你有听到他上来之后，那個、现场那个闪光灯没有停过吗？有啊，因为从那边开始、啊。对，就从那边。对。然后就是宁雅现在很忙，就是他现在都不能够太那个，就是不要小心。对，不能放松，不能放鬆。宁雅，你小心。接下来就是在他表演过程当中，其实是你个人的摄影秀，那你好好享受一下这个过程，好不好？好，那一红，谢谢你哦。谢谢。少宇哥。别叫我哥，不要这样哦，不能叫你哥，天哪！健哥，哎，我懂，但少宇哥在这里面就也算是大家的前辈了，不是，带领着这些男男女女，然后就是你看你起来之后，狗就去坐那个位置，没有，我懂，就是他就是现在现场，就另外一个就是在戏里面嘛，对那个。蜜雅最重要，但就是除了你之外，戏外面就最重要就是小狗，所以那个位置就是给他最重要的陪伴座的意思。当然。啊、哦，他第十二季就会出来了，大家一定要看第十二季，看棉花糖的演出哦，好不好？所以他今天唱，哇、哦、天哪，他们这连唱都会说好哎、欸、哦，好，谢谢你们喽，辛苦大家了。那你今天要跳舞的部分，就随性跳一下，不要这样子，有音乐的吗？有的，还是也要接联邦之钢的音，不好意思，是这样，还是联邦之的音乐，然后让于杰恩帮你在那边做一些配词，然后再让黄晨毅在这边打拍子，然后谢宏在旁边帮你那个兜那个打赏的部分。我觉得应该没有关系啊，都不用这样子，对，可以 hold 全场，他可以，他一直都可以，他可以 hold 全场吗？不行，是不是？我跟你讲，再不开始，今天见面会要变成女孩要生气了。对，他们就是觉得要生气，对，他们快要生气了。好，来，许少宇交给你了，卖给你一下。好，我来帮你处理哦，不麻烦。来，拿一下。好，哎、欸，所以你要从这边开始，那我闪一下。我都可以。啊，没关系，他要跳舞，他本人要跳舞。Come and catch up.不要看我吗？
发生什么事？音乐就这样子。哦，那好，那就再来一次啊！他都自己这样说，来，音乐重来再一次，好。不，那你要剪，没有，你要在刚那个 pose 里面。对啊，对啊。到这里就好了，其实就其实蛮好的。对，然后所以现在你这里都没有声音了。哎，喂，有。看我胃一阵错愕。其实声音好的。好了，哎，好了耶。对，好了。对对对，因为你的音乐停了，然后我们就什么都好了。不会不会，那刚你刚那两次都跳的不太一样，所以其实基本上就你也算是跳，对啊，就是最高境界 freestyle。我懂，就是你会让黄成义觉得说练，我懂。那黄成义在排半天就是不知道在排什么，忙半天。排舞的好啊，排舞有排舞的好哦，懂。非常像排舞的，因为他每个步骤每一个了解了解。但是刚刚跳的有没有很帅啊？好了，我们终于从女孩要生意变成女孩很满意见面会，感觉真的很好。好，那接下来这一 part 终于完成了，那三位女孩就刚好在旁边也休息了很久，所以接下来就大家。蜜雅还在工作，蜜雅还在工作。蜜雅一直在工作，对对对。好，哎，谢谢。啊，要让他们选择了，对不对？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哎，没关系，不用，这样没有，只是主持人有时候也是要刷一下自己的存在感。是。喂，现在拿的是，哎，这支麦应该是快要没电了啦。哎，没有哎，它满格。喂，哎，没有，它没电了，来帮我换电池。好，接下来我们要进行下一 part 的那个活动，那个各自的才艺表演完成了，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要做分组表演的部分。那你们两个现在站在这里，并不是你们是队员，你们是 captain， 对，你们是两个队长。我是队长，你不是队长。不要，千万不要这样子，就是你们今天刚好服装上符合我们要做的，就是黑白大乱斗，对对对。就是、他今天骑摩托车来，这是风衣。你真的是很爱出他的糗。好，那不要理他，不要理他。我跟你讲，人帅就是招人忌，所以没有关系。我好嫉妒你哦。对对对。没有，他这个时候是希望你讲一句说你也是很嫉妒他，但我们没有。我们他反应没那么快，建安哥。哦，真的吗？对。所以他跟于杰恩的反应在同一个星球。哦。他训练的比较快。稍微比较好一点的就对了。对对对啊、那麻烦于杰恩多多训练一下这现场的大家，太快的把他拉回来一下，太慢的就对，你就陪他们。好，来，接下来我们要进行分组。那分组其实我们也是老梗，就你们就要猜拳选队友就好了。对，那场上的每一个都是可以选，所以你们当我啊，如果你想要没有，如果你想要见面会直接办到年底12月30日要再结束的话，我们就让场上大家也一起来参与这样最极致的互动，对对对，超极致的。然后这样子可能 no， 然后今天晚上还要考虑说怎么过夜，然后你们妆花了要怎么去补？这边整到6点，对不对？没有，不是嘛，宁雅如果要去球场，你可能要帮忙去怎么样开车送她过去，我们一起去，对对对，我们一起去。对啊、哦，这里真的好忙哦。好，来，你们就准备要那个猜拳选队友了，好不好？来，剪刀石头布。哎呦，许少宇你赢了，第一把。好，第一个没有，其实是这样的，因为猜赢，你猜拳猜赢了之后，选输的人其实心里头会不舒服，所以我们会让猜输人先选。啊、是这样，刚好规则上没有这样讲，所以真的很暖。真的吗？我是暖男。那你第一输我。对，但是说真的，对于刚刚等一下的项目。选谁我也不知道到底怎样才会有优势，你知道吗？我们没有什么优不优势的问题，我们只是凑队而已。对。好，那你要选谁？我选叶静涵。啊，他选了叶静涵呢。嗯。他拒绝把他的女人给你，是这个意思？对，我觉得他应该不能这样选。对啊，他不能这样选。那敢选宁雅吗？我还没选。啊，对。那我还没选。没关系，那你。但是因为他是猜输的那个，我们虽然让他先选，但我们没有说要先给他吧。对对，我们要先给的意思。好复杂啊，这个游戏，我们游戏超复杂的、啊。主持人说的算。对啊，主持人说的算。我是主持人，对啊、今天规矩都在我的手上，对不 对？我就是宪法，好不好？好，对。所以我们只让他表达他的意志，所以我们通常会破坏对方的想法。啊，那是这样子。那我就，你不用依照我的意思选，你还是可以有自由的意志，然后决定去抢别人的女人。因为我想活久一点，所以我选谢静涵。耶、yeah! yeah! ！哎。
好，叶静涵，你现在是少鱼队的了。对，你现在过来，你现在过来，你现在选到队以后的，来往这边站。于杰恩，你也顺便拿去，没关系。那么，但是等一下，我还要再赢才有、啊。对对对，谢一红，你因为一把之后，就是你也可以选一个。所以你现在此刻你要选谁？抢走我这边的嘛，对不对？对对对，怎么样？对，我竹马的妹妹嘛，对不对？哎，子珊。子珊，可以可以。OK 啦 ，OK 啦。没有没有没有，这件事情告诉我们，他们其实都不敢选蜜雅。真的不敢。对对对对，因为他选了蜜雅，他们担心选了蜜雅之后，就是今天在这个地方就是人生。这样子，不然我们就出现第三队。第三队吗？这样子过来。好的，好的，好的，好的。这一队怎么样？我懂，我懂，懂，懂。好，但是人生中还是要继续去做选择。来，剪刀石头布。谁？你又猜赢了吗？我赢了，我赢了。哦，这次换你赢啊，谢一红。那我这次说了算了哦。当然，当然，当然。我要邦邦。啊，他要邦邦哦。邦邦。好，联邦自然，你被选走了。来来来来，好。天哪，于杰、黄成毅跟那个。等我，等我。哎，你没有，你也要选一个。我要先赢了。不用选，不用。啊，就他，于杰。天哪，你们过来过来。都不珍惜啦。现在留下戏里头的那个。那么可爱。我希望他出去闯、哦、到我这里来了。你也真的是屁话蛮多的，不好意思，没事没事。对，现在是知道吗？很多。现在应该生气了。对对对，这屁话很多。不是不是，现在就剩下女孩姐弟，就是帮你们自己成为一对好了啦。你也不错啊。对啊，啊不行，我也不敢，我也不敢。没有没有，不是不是，连弟弟都不敢跟姐姐作为同一对了。我真的觉得在这戏里。请你们先放过这些艺人一马，他们现在只是分队要吃这个表演。才刚出道不久。你们先放下你们犀利的眼神，他们人生都还有长远的路要走，并不会因为今天跟宁雅同一队之后，他们就在这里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你们可以愿意用怒吼声来表达对你们这些这个铁心支持宁雅的心情，然后稍微宽松一下，让他们也能够安慰，得到这个安心的选择。来，三二一，尖叫一下，来尖叫。他们没有尖叫，他们没有尖叫，他们是。哦，这样子好，反正都一定要选的，没有人敢选你。我觉得他们等下会选棉花糖，应该是这种。战力很强。我懂，我懂，我懂。好，快点啦，最后一把了。到底谁会？哎，怎么今天游戏到最后是到底谁会选到丽雅？没猜，要猜嘛。来了，对对对，剪刀石头布。哎，黄成毅，丽雅，丽雅，黄成毅，黄成毅。我先说。好。都是自己人，宁雅，宁雅，都自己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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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己人。黄千一，那你在这边，好好好好。我们现在是分成两组嘛，对不对？大家都是在那个戏中，那个有那个就是，我们是今天要回到演戏的部分，所以接下来各自有十五秒钟来做那个表演。哎，拿上来先抽签，抽签一下。哎，等下刚刚两个在演 BL 戏吗？我们什么时候有叫那个对峙啊？对峙，对峙，好好好。好，那等一下我们一定会有这个部分，大家不用担心。好，太邪恶太邪恶。那抽签的部分呢都拿出来了。好，直接放在规则是这样的。既然哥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签筒里面呢有一个签筒叫做情境，好吧，情境。拿一个情一个东西叫做情境，叫地点。哎，角色勒，这不是角色哦，是什么东西？地点跟情境哦，角色就他们人自己吗？哦，好，所以你们会抽一个地点。你先出来一下，你毕竟就是快点来，你演过舞台剧的，来来，不是，先解释一下，我们先抽完以后跟大家解释一下。你先抽一支来，快点，情境一支，好，再抽一支，啊，两支，好，那我们抽起来，我们再解释一下，我们等一下到底是个怎么，这就是你的喽，这就是你的了，对对对，好，舒服的享受。对，我就知道这些题目没那么简单。哎，不要这样子，就是制作人哥哥他其实也没有什么优点，就是比较邪恶而已。嗯。哦，好好。房间里的床垫是超弹跳的。哇。然后他要在里面演出一种舒服的享受，就是等一下在叶静涵的表演的里面要有这两个元素。然后呢？好，这个就是你抽到的，这大家这种大家都理解了吗？就用静涵这个部分来那个做好，然后先回去，这就拿着了。好，来，一人先抽一支。相信我，你们也会爱上静涵。我也觉得，我觉得也会。演完了之后，静涵就要去乐天喽。好，我觉得没有，开玩笑，怎么可以就帮人家乱招募队员呢？怎么了？
哦，你没有抽到啊、哦？好，不好意思哎，那一宏哥玩得太开心了。来，简弟弟，来，一人要抽到两只，一人要抽到两只。子珊来，帮志念雅，好，来呀、啊，道具先给我上到桌子上来。抽到了，对不对？好，然后他们是分组的，所以我们会让大家接下来就是这样子，这四个我们的美腿霜里面啊，有一只有一个是空盒子，但是他们呢，谁会拿到这空盒子我们不知道，他们都要用这个方式去表演，表演刚刚我们抽到的情境跟地点在什么样，比方说以静涵来说，就是他在舒服的床上超弹跳，短一短一短，然后在那边就有一种什么什么享受啊，舒服的享受是不是？好，舒服的享受超弹跳的床，然后但是呢，他那个眼前的美腿霜到底里面是不是有没有东西的，就等一下让你们猜谁拿到空的这样子。那为了呢节省这一趴的时间，分组之后就四个一起到台前来，然后就开始就直接就演起来了，一个人就是三十秒，让大家就眼花缭乱的看。好，这样你理解吗？ 好， 好，那我们先看一下宁雅你抽到的是什么，给大家看一下来，女孩要干嘛什么？哦，不顾旁人眼光大声歌唱，然后在常去的咖啡厅，就这样子。所以你等一下就是这个情境，然后这样唱歌。邦志呢？邦志是在强风吹袭的草原上放松的按摩，这什么东西啊？所以你等一下，这样，这样懂吗？子珊在四处无人的暗巷中，然后你要干嘛？开怀大笑的做瑜伽，好。啊、我要跟八位演员先解释一下，不好意思，这段要先消音一下。哦，那个。哦。哦。OK， 你们都懂了哈，你们都懂了。OK， 我们是专业的团队，我们在对戏过程当中一定要天衣无缝。好，对对对，好。Yeah. 那你的是什么情境？我是在。你是在遇到心仪的对象要干嘛？小鹿乱撞。对，遇到心仪的对象，小鹿乱撞。在哪里遇到啊？在浪漫又有情调的浴室。天哪！这让我想到那一天的那。我觉得在浴室遇到心仪的对象。哦。要脱是不是？好 ，OK。好，那你呢？那你呢？你抽到什么？他那个就是蛮歪的，好好。忘情的在健身。哦，你忘情的，哎，很适合你耶，真的。啊、真的是，超适合的。在哪里？哦，在伸展台上忘情的健身。好，蛮好的、啊。杰恩哥，在许少宇练拳的拳击场，然后热情的遇到谁就推销那个东西。辛苦你，辛苦你。静涵姐刚刚已经看过了啦，在那个弹跳的超弹跳的床上演一个舒服享受的状态。黄子维，所以他要一跳。宁雅剧中荡秋，天哪，这是你的秋千呢，我好替你担心哦。自恋的一直夸奖自己，哦，大家辛苦了。不会不会，你姐好开心哦，你姐想说，天哪，我弟怎么抽到这种怪招，还蛮好。你看你姐笑的那种什么清纯的样子。好，戏开始之前是这样，我们要满足观众想要拍照部分，两位队长可以往前一下吗？然后，对，然后请你们两位就是放下麦克风，然后互相看着对方，做出一个对峙的神情。太远了啊、哦！好，不好意思。没有发生什么事吧？没有。好，哎，好，这个部分已经拍完了。好，他妈，我觉得他们对峙之后都没有好话，所以不要再玩这个游戏了。好，那既然这个样子，那许少宇我们就让他们先，好不好？当然，我们先到旁边等。对，那他们先啦。没有，对峙完了之后就是你们先啦。然后你是队长，你要分配座位。哦，好。然后我告诉你，正中间如果没有分给宁雅，我觉得你就白。不是、啊，可是这边离他们比较近，对不对？对，这边给宁雅。不是，这里有光。哦，这个光比较漂亮，这个光比较漂亮。这边给宁雅，这边给宁雅。你们要相信专业啊、哦！好。宁雅过来，哎，宁雅来，接台历耶，这边，好，是这样子的，前面有个是空盒子，然后你们
你们四位演员拿到空盒子都不能被人家看见，但他们要猜谁拿到空盒子，大概这种感觉，好不好？那你是队长吗？对。那你就站旁边。好。那对，子珊来这里，女生站中间来，来邦志来这里来，好。哎，有计时三十秒吗？他们就演了一个开心，三十秒其实蛮久的哎。好，好，接下来就是演技大考验。哎，有音乐吗？没有，是不是干聊的概念吗？干眼哎，哇，天哪，真的是干眼症的，我老天爷、啊。眼睛干不干？哇，好重哦，怎么那么重啊？哇，怎么到处都有？哦，怎么每个都有？好，但有一个是空的，好。好，太浮夸的表演。准备啊！太多了，十五秒，准备好，三、二、一，开始！噔噔噔噔噔噔噔，我还主持人要自己配音呢，真的是很有事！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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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谁要先来猜？我们这里有四个人，停了，所以有四个人，有四个人可以参与猜看谁是空盒子的游戏。谁想要答题举手，一个要猜而已。哎，两个，三个，再一个，好，不是他啦，好，那没有都放下。好，有被我点到举手，手举着，哪一个是空盒子？你先说，谁？易宏是空盒子，你猜谁？宁雅是空盒子，你猜谁？你是空盒，宁雅是空盒子，你猜谁？子珊，子珊吗？你们两个猜宁雅，你猜谁？子珊，你猜易宏，猜对的可以抽小红包哦。你去把它摇一摇，然后回来跟哥讲谁的是空盒子。好。哎呦。哎呦。演一下好不好？对啊。都没有。等一下，不是，一宏哥是这样子，就我们戏已经杀青了，他现在是歌手，他现在是歌手，对，是个 rapper， 对，好，来，邦志回来告诉我们谁的是空盒子，宁雅的，哦，宁雅的是空盒子，最爱宁雅的，果然最了解宁雅，哎耶，好，小红包拿来，我怎么可能这样？这种助理小姐给你们抽红包，你们怎么会有 feel？ 来，宁雅，来给他们抽红包一下。哇，好用心哦。对啊，来，宁雅，来。哦，你看他马上站起来，他人生真的就是完全就立刻啪 stand up 这样子。你看，不论抽到谁的都要开开心心的哦，好不好？不可以那个，对，要尖叫。咪牌。哇！什么？他抽到你的。你抽到一个唯一一张有画星星的哎，恭喜哎！你有看到他那张脸吗？他就刚好抽中宁雅。快点，这个，他真的抽到宁雅的啦，好开心哦！抽中我们的几率是蛮大，我觉得还是抽中宁雅。赶快咪牌，快点，好，来，宁雅把这个牌先交给工作人员。什么？我看，哎呦，快点呐！哦，他知道谢易宏的啦。等一下一楼我给你买。不用不用不用，好，哎，好，那因为你都说他抽到一个就是你很特别的小卡片，你今天只有画一个小星星而已，然后被他抽走了，那我可以让他跟你合照一张吗？来，你出来。哇、哦！中间呐、啊，只有官方的，没有自己的手机了。然后要下去女孩官网下载啦。好，去中间才有电灯，然后前面官方摄影机。好，看他。God。帅哥，你几公分？耶、yeah ！好。对，啊，你可以跟他握手啊，你人生只有这一次可以这么靠近。哎，帅哥，你几公分？182。好不好？高。好。好，宁雅，那等一下你先不要走啦。好，你先请坐。那个抽到谢易宏的，现在心里很不是滋味。对啦，你帮他治疗一下。哎，过来，两百哦。两百五。没有，他就是人生就是在这个时刻啊，突然间有一些。不用了，不用了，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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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好，你也来，你也来啦。他说你也来，没有没有，他想要站 C 位啦，你过来啦，你过来啦，他想要站 C 位啦。对，好好。这张好看，我们没有姐，这是拍的照。好了，快点拍照啦。好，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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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快快快，合照合照，好好好，好，好好。哇天哪，你因为没有抽到令雅的照片，然后人生第一次站在 C 位耶。好好，可以了可以了，下班了下班了下班了，谢一红下班了，好好好好好好。哎，你跟握手谢一红，然后你没有握手令雅啊，没关系，你不要就算了啊。对啊，你不要这样子，我没有意见，我只是觉得你一时间人生突然不知道自己怎么了。好好好，来，那刚刚演完的四位这个先推到场边哦。好，那接下来女生往中间站就是一样是我们的道理。然后谢一红，你要帮我们把四个那个洗牌一下。对对对，好，15秒就好了哦。歌配音好累哦。好好好，好，然后中间好，一样一样。好，分好了，哎，好，一人一个，一个，好，好，准备了啊、哦！等一下，等一下，然后那个，哎，许少宇，你的位置啊不太对，哎，对，你要跟于杰恩换一下，哎，对对，因为这样比较在他们的正面，啊，我是这个意思啊，好的，好，哎，等一下，我好累哦，15秒是不是？好，预备，要演，你们真的要拿起来，拿起来不是就会看得到里面是轻的还是重的吗？好，谢谢，没关系啦。好，准备了、哦，现场15秒演戏，预备备，开始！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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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哦，我真的好累哦，有人要帮我配音吗？噔噔噔噔噔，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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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少宇，请问走秀的部分在走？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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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好好好，好放下，放好放，躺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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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耶，好好好，轻一点轻一点，好，刚猜过了，不能再猜了，等一下。这边选两个想答的举手，好，这个先，然后还有你，好，等一下手举着不要放，这边也两个，等一下等一下，三二一再举手，快，三二一，好，那个白色 T 恤的，对，真的啦你啊，等一下等一下不要动，还有你，好，没有被我点到手放下，好，你说谁？静涵，你说谁？少宇，你说谁？谁？杰恩，好，啊你说谁？少宇，两个猜少宇，一个猜静涵，一个猜杰恩，都没有人猜黄成毅，所以黄成毅真的是有哎、欸。好、哦，是静涵。谁猜静涵？来，你过来，你过来，小红包，快点。静涵拿去给人家抽小红包。对啊，哎，你今天来看谁啊？哦，你人真的很好哎、欸，哦，怎么遇到这种那个慈济来的粉丝啊？真是，好好好。哎呀，咪牌咪牌，怎么会难猜？你是看到静涵在手抖、哦，你真的也是很入戏耶！你少在那边给我装了，看到我嘞。对啊，真的浮夸。不用，就直接开牌了。哇！哇！都是你，都抽到谢一红哇！哇！哇一下来。哇！好好好，来，哎，就一样，哎，你今天是很容易跟人家合照哎，那可以让他站在 C 位，然后你们三个合照一张来，好好好好。耶！许少宇硬要入镜，好，谢谢，哎，好好好，谢谢，哎，等一下，等一下，你真的有没有特别一个就是自己的那个什么？其实是令雅。你要看令雅？没有没有，他都答题都答对，你想要干嘛？我又没有跟你拿手机拍，我没有啊，我没有说好啊。我少在那边看到令雅，就什么东西都来了。我没有干嘛，我就叫他出来说，哎，他是来看你的啦，看他一眼啊。对，就这样就好了。他又没有抽到你的照片，好了好了，那你拍一张照啊，快点啦，好。哎，快点快点，帮他拍一下，拍一下。好，谢谢谢谢，啊，看这台这台，好好好，谁？你说红？好啊 ，OK， 来来来，等一下，许少宇就这样，你像有些人哈，哦，就是很会圈粉，好，许少宇来，自己，
刚刚谁猜许绍宇那一个啊？哈哈。哇、哦，等一下，等一下，没有没有，我们都是请，哎，等一下，你先稍等，你稍等，你稍等，我们都是请人家他过去，他说，哎，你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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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哦，真的很会演哎，你过去啦，好啦，真是，好啦，好，你抽到以后呢，快点，你就抽一个，好，就这样，好，开讲。许绍不是，我帮你看，我帮你看。许绍宇今天照片有没有被人家抽走？那心里不是。哇！谢意宏。我严重怀疑。只有四张哎、欸，为什么？三分之二都是谢意宏。三张没了。我不知道。我们不知道，所以谢依红是明谢惠顾的意思，大概这种概念。大概对对对，没有没有，谢依红是谢依红就是这种概念。今天被抽走很多照片呢、欸，真的真的真的、欸，至少你的照片确定在粉丝手中，他们的照片可能会被销毁。那你要觉得开心，对对 对, 對，好了，握个手啦，你真的谢谢你，谢谢你抽、啊，我记得里面有我跟少宇，里面有我跟少宇的合照哦，有有有，好，谢谢，来来，谢谢，好好。这个游戏当晚还有机会，所以大家不用紧张，好不好？因为接下来这一 part 呢，就是人人有机会的游戏。来，回到你们座位上哦。好，认真看影片，先不用急着拍照，因为在接下来的时间，你们都很有机会得到还没有抽走的红包。我跟你说，主办单位说今天见面会一个小时，我真的是为了你们大家谋福利，我已经严重超时半小时了。所以接下来这一 part 呢，我们决定用 turbo 的方式把它完成。但第一题是，不不不不不，他们就举手，这样子好不好？好，来，坐好啊、哦。来，少宇来。好，我们等一下呢，会在画面上呢看到一段这个精彩的影片，大概有五分钟。那这五分钟的影片呢，是从《女孩要干嘛》跟《家教哥哥》里面呢一起剪出来的这个，我们的综合版的影像。然后这个画面呢。里面就有题目，答题呢答对了，待会就还可以继续抽红包。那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知道，待会抽到谢依红照片的机会是很低的，因为他的照片已经被抽了差不多了。对对对，但是你们可以很开心，因为里面还有很多宁雅的照片，还有子珊的，对不 对？杰恩的，就是不想抽谢依红照片的人，等一下可以尽量的答题哦，好不好？ Oh, okay. 大概是这个样子。好，我们来看影片喽，请看。姐，抱歉，迟到。只要有喜欢的人在，什么都变好了。你们来啦，赶快这边坐，快点。学姐，秀智。因为喜欢，所以会不停的想拉近彼此的距离。所以，你知道我喜欢少宇。废话，怎么看得出来？那么明显，少年帮现在笨蛋看不出来。我请客，你出钱。啪！啊啊啊啊！哥，三点三点好喽，一张八十。住在一起之后，我发觉。这个哥哥怪怪的，他叫谢意宏，今年22岁，身份大学生。这样的哥哥即将遇到他人生最大的挑战。哎，子珊，对不起啦，我弟笨手笨脚了，把你衣服弄湿了。没关系啊，我要谢谢你借我衣服穿的。不过你最近真的要关心一下你弟耶。我弟又怎么了？上次不知道发什么神经，我最常喝热可可，还买热可可给我喝。时间和距离开始在打破我们的关系，我也开始害怕，会不会输给他们？你给我听好。想要增加好感度的话呢，首先就是要穿着得体，增加男性的魅力。
送个小礼物，红玫瑰代表心中的热情。落落大方，展现男性的威风啊！这是给你的，这样才能战无不胜。老虎啊，也会变小。对不起，我们还是当朋友好了，而且至少不会变胖。哦，门怎么没有关？杰恩，你在家吗？打扰喽。子珊，子珊，你还好吗？没事啊。你确定吗？老师，那个……嘘，这位先生，我们已经坐在那边半小时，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开始？子珊，你不要这样了。老师，对不起，他不是故意的。耶、yeah, ！看完了。我刚才看大家笑的程度，我严重怀疑你们是第一次看，对不对？不是、喔、，OK OK。大家都在这里第一次看到那个剪辑请来的那个精华片段。好啦，接下来就是我们就这样了。这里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我手上有这个题目，就让你们自己来发问。然后你们出来发问的方式就是问那个想要答题的人，答对了我们就让他得到一个小红包，好不好？好，徐超宇先来，好來啊。可以啊，但是题目都刚刚在影片里面啊，不用啊。听不懂，我们这一趴要快速吗？没有没有，就是有时候说还是要有点桥段的，对不对？对。好，我帮你选一张最简单的，这张一定是有人会答对的啊。有人想要答题吗？等一下等一下，让那个让许少宇自己选。没关系啦，人没有经过这种煎熬，怎么会成长呢？来，好。当然，好，许少宇自己选，自己。最快的对，好来，好一二三，再次，我看远一点，再次哦。哎、欸，少宇，他没有在举手哦，他没有在举手，他在拍照。对对对，说不定想举，奇怪。那没有，一二三，谁？哪一个？这个。好，第二排这个，好，站起来、哦，来，题目是、哦：第一段女孩影片中，邦智的手机上放着跟谁的合照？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一五月天，二子珊，三林雅，四蔡依林。蔡依林。三。好，答案是谁？三。林谁？米娅。恭喜答对。答对了，耶、yeah! ！好，你赶快出来，你赶快出来，再从许少宇的手上抽走一个红包。好，我来。好。把新红抽走。好。谢依红是最后一张哦，收很多，快点，少宇好像没有放，好，那我们看你抽到谁的，
我们紧张，大家好，大家好，大家现在对这一趴抽到谁的非常有兴趣，其他他们都一点都不关心。哇！闪亮三姐妹，耶、yeah! yeah! ！你抽到了那个闪亮三姐妹哦。对，三个人吗？哦，对耶，你抽到三个女生的合照，还是很难得哎，恭喜！可以三个都合照吗？谁？可以三个都合照吗？啊，不，就这一趴就是如果抽到当事人，我们才合照了。对，因为哥现在要加快速度，对，加快速度。到时候我们去一楼交换区，你有懂？你有懂哥的意思？好，但稍后再来安排。啊，好。到一楼交换区。静涵，静涵来，静涵来，来来来。好，接下来由你来问问题，你可以从哥的手上抽一个问题。这张好了啦，好就直接来。好，等一下，我们的答题方式是问谁要答你的题目，啊，直接问他，他答错这一题就结束了。但哦、这么快？好，谁要答静涵手上的题目，举手。好，让静涵自己来，来，你大家都先放下。他第一个举耶，我知道啊，哦，你要给他，好，那你准备听哦，来，好。好。第一段女孩影片中，五位演员都在场景中，请问陈毅跟严邦志都穿什么颜色的衣服？哦，难哦，好难哦，你们自己也不知道对不对？哎，我们有印象哦。第一个是红色，第二个是黑色，第三是白色，第四是蓝色。哦。我们三位一个，建哥很棒，建哥很棒，好，答案是。什么？是蓝色。蓝色是你最爱的颜色。对，恭喜你！来，你来抽，抽一个，抽一个，抽一个，来来来来来。他没有想要那个很，哎，快点咪牌咪牌。对对对，啊、好紧张哦，会抽到谁？等一下，我让你这样，你想要跟谁合照？少宇。少宇，如果你抽到他了，我就跟让你跟他合照。好，就这样。如果不是的话，就没有了。谁？我看。是紫珊，他抽到紫珊，谢谢，好，谢谢，谢谢，那就紫珊来，紫珊来帮我们问下一个问题，来从建安哥手上拿走一个题目，来这边，你随便抽一个，来给安哥麦克风，来，好，你就拿这一题来，等一下，你要先问谁想要答题，三二一，举手，好，紫珊跳一个，宁雅在那边闹，哦，你想答啊、哦？那给他回答，啊、没有开玩笑，他不一定猜得中，不行，他不行，好，再一次好不好？好，再一次哦，来，重来，三二三。好，来，紫珊选一个，这个哪一个？第三排。第三排哦，戴眼镜的女生啊，你先站起来，好，准备听题目来，你说。第二段女孩影片中，我拿起什么食物咬了一大口？哦，哦，你真的知道哎？哦，一热狗。哈？二鸡腿。三海苔饭卷。哇。四甜甜圈。嗯，好好。海苔饭卷，还、欸、我有没有人很好？谁有？非常好。他有答对吗？答对了。哦、你答对了，你好棒哦！好好，来，那就给他抽一个来。我今天根本就是来做善事的，我。人超好的，好，抽一个哦，然后赶快那个偷密牌完，告诉我们你抽到谁。谢一红的再被抽走，就真的就已经。谢一红如果被抽走，我相信他会不开心。你抽到谁的？紫珊哎、欸、啊, 啊！来来来来，过来过来过来，你抽到紫珊出来合照，这就是我们的用也来，快点帮他拍一张。他抽到紫珊的照片，拿着那张照片来拍一张。哇，他们两个刚刚抽到，哎、欸，就这种感觉，这样才对嘛。然后抽到谢叶红的照片，跟许少宇合照，什么东西呢？是是不是？我们不是这个意思，不好意思。来，啊，杰恩，对，我真的好辛苦，对不对？哎，请抽一个题目。请选一个观众。三二一。那一个啊，哪一个？他并没有举手。你为什么选他？有，他有举手。他有举手，不好意思，好，请你再讲一下。对对对，啊，你可以问问题了。好。哦，你题目好长哦，真是为难你的，不好意思，抽到一个。这么长，你给他们看一下，就每一张大概只有这样，他的满满的一整张啊，太难了，太是深问题，是这个部分。好，来给他们 好。第六段女孩影片中，邦志帮宁雅集哦，这个我刚有看到。紫珊算命的场景中，墙上贴着的标语是哦，这个哦，超简单的，超简单的，真的。好，一邦志好帅。屁啦，怎么是这个？
不是，不能这样啊！不好意思，不能这样，不能这样，不能这样。二帮治好神，你骗人，怎么能是哪有这种东西啦？三帮治帮帮忙，你马帮帮忙，怎么可能？后面四个字而已。四帮你神算。答案是四。你答题真的太简单，我好累哦，哈哈，快拿去给他抄啦，快点啦。哦，我超累的，来，快点咪牌，咪牌，哇，他带一个大炮来，哎，你如果抽到余杰恩的话，我们就让你跟谢依红合照。为什么？为什么这样子？为什么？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要这样子逼他？你抽到谁的？我好想知道。子珊呢？哦，太扯了吧！谢谢你，好，来回去休息啦。谢依红来。哎，不对耶，你太早了，回去。黄晨毅来，对，不好意思，用后加那两边交换一下。抽一个题目，快点，快点。好，那个，你没事也抽那么长的。好，等下你要先选，谁要答题？三、二、一。那个？后面那个。哦，你要啊，站起来，站起来，好，准备了。等一下，我先看啦。好。哎，帮我拿一下。不是，不是要看，不是要看答案在哪里。哦，我会了。好。好的。第四段家教影片中，叶静涵误闯谢依红跟徐杰恩的共食饼干的房间，门口挂了一张海报，请问图案是一海贼王，二台湾地图，三世界地图，四初音未来。哎，等一下，一起。没有，一起比可爱的 pose 来，三二一，耶！哎，答案是啊，对，恭喜答对了。大家刚刚看的真的很专心，对，真的很专心，他是看我们很专心，对，我们真的超辛苦的。哇，你，我看看你抽到谁的，快点，咪牌。少鱼，谁？阿邦的啦，他说阿邦字的，谢谢你，对，邦字，好，哎，那就邦字来啊，只有一张而已啊，对啊，邦字来，快点，一张都没有，一张都没有，哎，对，没事，好，等一下，真的很会耶，谁要答题举手，三二一。哪个？那个黄色。黄色的，他说黄色的哦，这个好。哎，你真的选得很好，他是今天第一个抽那个红包的人，因为、哦、真的、哦，因为他说建安哥你好帅，然后我就让他抽一个。对，我这不是我这个人也是蛮有一些这种私心的啦。我先看一下答案是什么。啊、哦，是什么？哎，其实答案是一啦。好，没有，啊、怎么了？你怎么可以这样子？没有，我们很公平，答案是一。OK。好，哎，你问他们一下，还是要问一下，第五段影片，哎，答案是一。第五段女孩影片中，陈毅跟子珊都穿什么颜色的围裙？哦，是一蓝色，二黑色，三黄色，四粉红色。哎，静涵答案是一吧？哦，对，哎，那个答案是应该是一号，哎，那答案是一，哎，恭喜答对，答对了，好棒哦。超棒，答对了哦，真的，他们根本就完全不用听我们问问题，就在等在那边得奖就好了。好，你如果抽到谢依红的，你想跟谁拍照，我都让你拍。谢依红里面应该没有。如果他抽到谢依红的，他想跟谁拍，我都让他拍。来，有没有可能是看有没有这个命？来，我看一下。出来！我们说到做到，他有抽到里面有谢依红，所以你想跟哪一个拍，我都让你拍。来，帮志，快点！谢依红跟许绍宇，谢依红跟许绍宇过来。不是拍你们两个，是跟他拍啦。你有没有发现，你在一开始做对了一件事情之后，你人生整个都是对的。真的，哎，正中央，等一下。可是你有没有想过，
帮志的感受，就是是他让你得到那个奖品。可以加入吗？可以可以。帮志一起，不要不行，帮志你要站在后面，像背后里的感觉。我们不是我们要我，不是啦，我们要我、哦、不是我们要为善不欲人知，就他想没关系，你们一起你们一起，对，帮志就记得要露出头来，对对对，好好好，多和谐的画面，你看，耶、yeah, ，哇。我有说前面可以拍吗？哦，可以可以，谢谢你，谢谢谢谢谢谢，好，请坐请坐，好，哎、欸，宁雅宁雅来，宁雅，谁帮你抱小狗？你要自己来啊、哦，好，哎、欸，黄成毅还不出来帮你姐主持一下问答题，来你抽一个，好就这个，要先找答题的人。哎、欸，那个帮志来帮他主持一下，那个麦克风帮他主持一下。然后你要拿麦克风讲话，来，谁想要答题举手？好可怕、哦，好，你选一个，快点。谁？哪一个？哪一个？再一次，再一次。好、哦，再一次，放下，放下。他说再一次，公主说再一次就再一次，来。没有，没有，没有，没有。啊，没关系呢。不是呢、啊。就是啦。啊，就是呢、啊。就是啦。好，再一次，快点，三二一，举手。要再一次吗？不用，啊、哦，不用。好，哪一个？这个，这个吗？嗯，这个手不放下来，死都不放下来那个吗？相机、那个，相机那个，相机那个，哪一个？你挥手是这个吗？嗯，哦，好，是你哦，准备答题，好来，等一下，他答案是多少？答案是多少？大声说出来。一一一。哦，好。第二段女孩影片中，子珊跟宁雅桌上同时放了什么食物？答案是一。一布丁，二榴莲，三不知道，四甜甜圈。是那个你不会念还是？不是，哦、就是他知道放水，他是直接放水，真的很好。一，答对了！ Yeah! 哇，你赶快来，你快点，你好远哦，你来，你过来，好。他好远哦。然后他就抽到许绍瑜了。对啊。好像故事都是这样走的、哦。对啊，故事都这样演的。好，来，你如果抽到。你如果抽到黄成毅的，我就让你随便跟你想拍的人拍，好，就这样。好，快点。我打开健安哥的。哎、欸，里面刚好没有，都没有，没有，都没有这个东西，没有这种东西。我看一下你有没有抽到黄，欸、你干嘛发抖啊？那我看男生女生。对啊，黄成毅的吗？黄成毅的，你抽到黄成毅的就可以拍你想拍的照片哦。空的，空的。空的，是空的，是为什么？这个单位好坏。但是我想你人生也没有什么好遗憾，他抽到宁雅的耶、yeah ！你说呢？他哎、欸、我他说可以拍吗？我说你说呢？他给我拜托哎、欸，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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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拍你拍你快不要拜托，快点跟他拍一下，拜托你拍，我拜托你拍，好好，他好有诚恳哦，他跟他说可以吗？拜托，真的真的真的可以啦，宁雅跟他握个手，他真的好有礼貌、哦，谢谢你哦。哇，你还鞠躬了，怎么好意思？谢谢谢谢谢谢。哎，谢一红剩你而已，是不是？大家问完了吗？一二三四五，剩你一个。对对对，方志问完了，这边都问完了。哎，你还不把狗还给你姐？快点，你的狗，你的狗要去欺负你弟了。好，好，没有我结束还有一个嘛，对不对？哎，就是哎，姐问完了吗？对啊，没有了。对，你抽一个题目吧。好，最后一题的、哦啊。最后一题。好，时间总是要结束的嘛，不然要玩到年底哦。这是答案是一。怎么啦？等一下啦。答案是多少？哎、欸，答案是多少啊？一。哦，答案是一哦。哎、欸，答案是多少？答案是一，答案是一。哎、欸，答案多少？答案多少？一。啊、哦，答案是一。哦，好好好。确定哦，确。我好害怕，我答案是一，那我们选三个人答题好了。OK， 这样准确几率会比较高。对对对对对对对，这样他们答错的机会可能比较多。来，三二一，想答题举手。好，那你选三个。N。好，等一下，等一下，被点到了，站起来。啊，对。真的，因为他们就拼最后一波，我要抽到宁雅的。好，来你来来。再一个，这边一个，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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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阿林，
来来来来来，上来上来，站起来就好，站着就好，先站起来，上来都来了，站起来，站起来，我们还是要有一些仪式要完成。Okay, 好，我要开始问了。我们要问问题了，不好意思，对对对。第三段家教影片中，谢依红说代表心中热情的是什么？第一，啊天哪，有你自己在问自己问题耶！对，我自己问自己问题。哇，好感动哦，这是一个很棒的 ending 哎。对啊，因为我自己可能也忘记了。我觉得你是忘记了。对。二，白蔷薇。哦。三，含羞草。含羞。圣诞红。含羞草是那个网红吗？啊，不是，对，那是四叶草吧？啊，四叶草，四叶草啊。好好。红玫瑰、白蔷薇、含羞草、圣诞红。好，等一下，我们就这样子，因为我们三个要一起说出答案来，就可能有人会答错。好，对不对？那答错我们就直接这样自动可以。因为这样跟我觉得这太难了。对。好，那我三二一之后，你们三个要一起大声的说答案，好不好？三二一。一。哎呦，天哪！真的好难哦。对对对。大家都是天才来着。对。我们的答案是。答案是，欸、真的是一耶！啊、真的天哪！哇塞！太哇 ！Amazing！Amazing！、欸、Amazing 一吧。哇，真的好强哦！来来来，我们三位都出来抽红包，对对对对对对，来来，由你来，来来来，好好好，抽完红包好过年，直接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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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千万不要故意要靠近宁雅，然后故意去碰许少宇，哈，对对对对对，好，直接抽，直接抽，抽一个，抽一个，好，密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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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抽到谢依红的，你想跟谁拍照，我都让你拍，哦，抽到谢依红的才有，你抽到谁？许少宇，许少宇，你抽到许少宇，你抽到谁？哦，哇，大奖没有，哦，这大奖哎，这是合照，这是合照，好，你抽到谁？哦，你抽到，你抽到三姐妹，三姐妹，三姐妹，好，那恭喜你们，来三位请入座喽，谢谢，好，我们要抽到你的才有，哦，刚好，啊，没有啊，那你没有他，有，是少宇跟那个邦志不是吗？那张合照是少宇跟谁？跟我。跟你哦，对啊，那你来，你来，你来，那是谢依红吗？是我跟他合照，对不对？是吗？不是啦，这是邦志吧？邦志，这是你吧？哎，大哥，不要生气，别没事哈，没事。好 ，OK。是你是谁跟谁？OK OK， 等下一楼交换区哦。这是谁？谢依红。哦，你抽到谢依红。好好好，等一下。做效果。我懂，我懂。那你想要跟谁合照？红跟少宇，他想要跟易红和少宇一起，就是人生第一次站 C 位的部分，来来过来过来。各位 ，N 是从香港过来的哦，真的真的真的，香港来的朋友，那你可以说两句广东话欢迎他吗？你好，你好，我系唐三一换。我们来拍照，我们来拍照，赶快拍照了，好，拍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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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三二一耶，三二一耶，三二一耶，好，谢谢，恭喜你，恭喜你，好好好好，好的，抽红包的部分就是今天最后一个那个小单元，然后刚好它也结束了，然后今天非常非常的开心，然后我们在这个。完全大超时的状态当中进行我们今天的活动，我相信你们如果没有送我一个掌声表达感谢的话，谢谢建安哥，我跟你说，我每次主持那种售票的啊，都给人家超长，上一次是爱上哥们给人家超了40分钟，哇塞，整个现场我根本就成了那一年的国父了，我真的超受用，受了，真的根本就是一个世纪。对对对，今天想不到2020年呢，一开始就做了这件事情，觉得真的相当的有意义。希望你们今天都觉得很开心，好不好？好，但是开心也总是要有一个要结束的时候，场地要交还，所以接下来这个部分呢，要跟大家先配合一下，你们要先把自己的东西做个整理。我们稍后要跟今天在场所有演员有个大合照的安排，但是我们是一排一排一排的上来，所以这张照片呢会上传到我们女孩要干嘛的脸书粉丝专页，所以大家到这个地方再去下载。那现在呢，请你们宽包包，物件宽宽的，咱要回去了哦，嘿，咱要回去领导啊哦。帮我一个忙好不好？在这边。我们的大叔还有可乐还有米欧姐，他是陪着我们带着我们过来了，过来女孩跟家教每一集这样奔波的，好不好？
我们给他们最热烈的掌声。好啦，这是我蛮辛苦的那个戏剧的工作团队，那我们就让他们当成第一个跟他们大家合照的重要的人，好不好？来，所有的艺人朋友来上去跟你们的那个恩公恩婆合照吧。凌晨跟小时也上来，谁？还有凌晨跟小时。好，粉丝团文章都来来来，赶快来吧，不要再那个了，快点，今天难得大家见面，下次要这样那个也不知是何时。好。一起然后大合照，站好 ，C 位空出来，不是 ，C 位当然是给彩晨总监呐、啊，你是哪位？彩晨姐，谢谢你哦。还有今天我们连副总都来了，我们让他们两个一起来跟演员大合照，快点，欢迎。先听我说，就是。有这么好的平台，就是有两位长官这么热情的在这个地方为大家设想很多，所以才会把他们请上来。但副总说他不好意思拍照，他在后面给他一个掌声，谢谢他。最帅的那一个就对了。好，台前大家先让那个工作人员帮你们拍个大合照吧，来。然后那个座位上的每个人，这张照片就是让我们自己好好的留存，然后你们可以开始准备东西了。我相信这张照片在你们记忆体当中绝对会是占空间的部分，所以你们真的可以不用拍太多。好，谢谢，来谢谢那个辛苦的工作人员。好，今天那个我们整个活动现场啊，其实也会做完整的录影录播，所以我们要谢谢今天现场所有工作人员，好不好？给他们拍拍手。后面有摄影大哥，还有导播，这边有制作人，还有我们的执行，拍手，谢谢他们。